余志恒，余志恒，哎，怎么了？你过来。哎，来了。怎么了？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，我就是想给你。多少钱？20万。20万？是补偿费啊，还是我的青春损失费啊？ 还是你孩子的赡养费？我也没想那么多，就是想给你。我觉得吧，我给你40万，我买你下半辈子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下半辈子不卖，要卖也不止40万。是，你不止40万，我吴语那么优秀，就值你20万啊！不是你情绪不要这么大行吗？医生刚说完你要静养。 你们女人能好好的解决问题吗？别这么大的情绪行吗？再说这事儿是两个人的事儿，那你让我怎么办啊？我知道你看不上我。